跑在这里。至少你今天就是解革后第一天出关，你的身体状况还好。还好啊。那就是现在获得无敌星星之后，有没有觉得身体跟之前有什么不一样？还是会咳嗽啊。那家人现在状况还好吗？都很好啊。市长，那现在就是出关之后，有没有说什么时候要去看医生吗？找时间了。他妈目前状况还好。现在是还好了。但还是有点担心。那而且女儿现在身体状况还好吗？因为他们还没有解隔离嘛，那这样要怎么照顾？我看都没什么问题。家里有人照顾他。陈医师会回来再照顾他。不行啊，还是照标准动作吧。那刚刚咳嗽还有点不舒服，对。还好啊，这个没事也会咳嗽啊。像那个黄珊珊，就是因为今天会公布她的一些民调数据啊，你怎么看好她吗？所以说哦，这个还有5个月，应该现在先说服你们支持他。为什么这么说？这个没有镜头在跟你们讲，这个我觉得会比较好的。其实我跟你讲哦，那个职务还是要训练的。市长隔离在家里，黄复也是好像代替市长去视察了很多地方，怎么看他最近这段时间代理这样的表现？他本来就没问题啊，这个没有，他本来就议员做了5届嘛，然后又有副市长。实际运作没问题的，他本来就没问题。市政上面他会非常熟，这个我跟你讲，那个市政府很庞大的机构，要搞清楚没那么容易。那主席的层面，因为好像也蛮多党内的声音，这样子党内民调看起来好像也是比较希望他能够入党这样。讨论看看的。